走秀跟看秀的感觉就不同。完全不一样，因为走秀呢就是要走给别人看。你在说废话吗？对。你不觉得穿毛衣好像有点热？还好今天算是天气比较……为什么在聊天气啊？我可以不要聊天气吗？我会好好加油的。先转来看不看自己的身高一下啊？Look at me. Am I not the epitome of the English fashion? I'm here with Stephen Bien at Taipei Fashion Week. See how vibrant it is here. What? You diss me here? And you...go to the Taipei Fashion Week alone, by yourself. Yeah, we're just gonna get ready for the runway. So we're out, you have fun with yourself. Wait. If you guys want to see how I'm going to fight this, don't forget to press like, share, subscribe, turn on the little bell, the notification, and follow us on our official line out, okay?Sandra, 你也没有办法嚣张太久了。I'm coming for you. Real model. Sandra, how dare you left me alone here? Where are you, huh? Oh yeah, I think I'm here. Taipei Fashion Week, right? Sandra, prepare yourself for your punishment has come. Mona-san, I've been waiting. What?The show is coming.正式上场距离大概还有几分钟的时间，应该会蛮好玩的吧？我还蛮喜欢这套衣服的。那你觉得你等一下走，会比Sandra跟Stephen走的还好吗？那当然了，那当然，他们无聊，没有创意啊。Sandra看不看自己的身高一下啊？我觉得我拿每次看到镜头的时候，我都很不自然。我觉得这样大家不教我们要自我欣赏，我就是最棒最美的吗？我觉得很尴尬，其实我觉得我没有办法。但是你说真的紧张吗？我是有 a little bit。我觉得我一直都觉得还好，可是在走出去的时候，我就很怕自己出塞。哦，你是走出去的？对。但我是那种很会紧张，但我一出去就好。他什么 WHO？ Epic。对啊，你看 Epic 那种首席翻译官，没有首席啦，什么大场面我们没看过。哦，说真的，我觉得这个更难。然后刚刚摄影师说，你绝对不能忘了你的花。说好的，待会他们就跟着我喽。我们要准备了，好，加油！
其实上台还是会有点紧张，但是就只能这样了。我会好好加油的。因为走秀呢，就是要走给别人看。你是说废话吗？对，可是看秀呢，就觉得哎，别打。说到这，你觉得我们接的比较好？很好，没有，因为主要是莎拉她是那个开场的。你绝对不会骗人，告诉我们怎么走的。我就想，哎，为什么就是今年的模特有点小只？所以你没发现是他是吗？我完全是他。那你有认出他来？有他。有吗？对，他就我们变的吗？对，我觉得你改蛮好的，不要介意。哎呦，直接没来。是教英文，英文就是。自从你来我们的节目，让我们入围走中奖。对，你们真的很不要脸呢。那你今天有没有发现有个没来？啊，对耶，那个穿那个 Echo 皮裤那个，你可以的那个，你骗他吗？他结婚了不是吗？不结婚你就 OK 了。他结婚的新闻很大哎。哦。然后心里也希望台湾已经没有新闻可以报了。那你结婚？喜欢我们的 talk show 吗？喜欢的话，把一分钟给我，让我宣传干爹敲台的业配。虽然是业配，不过身为台港线上最大一对一家教平台 Amazing Talker 的老师，如果呢你还在苦恼该怎么让英文进步，真心推荐来到 Amazing Talker。目前平台上的老师使用者已经遍布全球190个国家以及地区，累计有10000名的线上家教，10000名的学生，这么多人见证，就只差你而已。你不能错过的是 Amazing Talker 强调客制化，可以先跟老师约一堂体验课。再决定要不要购买正式的课程，而且上课的内容、最后的课堂数都由你跟老师讨论后决定哦。又或者呢，你是想知道 TOEIC、TOEFL 这些考试的技巧，选择超过10年教学经验的我们就对了。平台其实还有各种背景、各种专长的老师。当然了，如果你选择困难症发作，不用担心，你可以用 AI 智能派单，直接配对到最适合你的老师。如果呢，你没有语言学习的需求 ，Amazing Talker 有提供其他学科的家教服务，像是数学啊、理化啊，甚至是音乐，都有专业的老师提供客制化的课程哦。如果你还在寻找能有效帮助你提升能力的线上家教，来 Amazing Talker 就对。我们有准备限时领取的290块课程兑换券。连结呢就在下方留言，这样子的话体验课基本上就是免除的了，这么好看赶快去领。 So are you guys especially dressed for this event? Yes we are. Well, I think I'm pretty special dressed for this event. 很多人觉得 fashion 是要穿很贵的，然后1000块整套 Bam 真假的，这个也是吗？这个好像400块吧，这200，然后这件裤子好像是400块。手气，真的，你要不要帮我们转个圈，让大家看看全身的搭配 ？Let's go！ 呜呼！男生需要转圈的，因为你穿的需要。就我很喜欢看女装，对，这很厉害。你其实跟 Echo 异曲同工之妙，他英国很多衣服都是女装。但是我不可以想象这个放在 Echo 身上就会很恐怖哎，包霸掌。对、啊。其实它是反面的。女生、就是背面，但我觉得因为我不需要露胸部嘛，所以我觉得你穿起来，所以你背上会有骆驼风吗？哦，也没有，是哦，真的、欸，这件其实很好看，我穿完就给你穿，好啊，可以吗？我就送你，那你要你也穿这个穿前面吗？我应该我不敢哦，我想说不敢。Would you date a guy that dress like this? Date? Yeah. He thought she thought about it. 他蛮喜欢你的。Every day.100% no. What? 这样也很酷啊。Why not? Will you date a guy? 可以啊，我老公这样我 OK。他爱的是灵魂啦。我的眼里只有我老公。
我爱你。你们两个英文这么好，怎么都还没有找到？怎么还没？哎、欸，上次是不是要续一下？是不是？而且他上次唱我听，我知道。而且你有访问苏西，我觉得，耶、yeah. ，为什么？苏西，我超喜欢，就是一个 Cashy， 哦 ，Cashy， 哦，讲错，他说苏西，我没讲。苏西，有一个勇敢人出来说 ，Who the fuck is 苏西？我自己接点有了。三个人 ，Oh yeah, Oh yeah， 你们好假哦！好假，谢谢你，蠢到冒汗，你还敢说自己是知识型频道制作人？哦，超适合不同学。你俩刚刚怎么在舞台上没有看到你？没有，我今天只是就来看，我只是来看你走秀一样。那你这个衣服是哪来的？那么帅？福大的衣服，有点像是海洋生物的感觉。你是海洋生物的？你觉得我像什么？你像是一个喇叭。我最近刚好在看《咒术回战》，我一直很想说、欸、真的很像。哇，领域展开。哇，你不觉得穿毛衣好像有点热？还好今天算是天气比较，为什么在聊天气啊？有没有我可以不要聊天气吗？还好今天算凉，不然前几天的话可能会真的是，好好工作、啊。要让娘娘选，我们两个谁走比较好？来来来，娘娘，现在只有三个了，你要听 echo 也是可以啦。echo 为什么？好了，认真选啦。我觉得我还是比较矮，是不是？是因为矮？为什么？因为我觉得至少你他没有紧张感。真的吗？对，因为我走第一个。对，而且因为我完全可以理解那个紧张感，前面没有办法。我对啊，一定猜走可以了。对对对对对。谢谢你哦。好烦哦，我觉得我一定会输。对啊，我不喜欢输的耶。哦，他们每次都 so sweet， 都好了。哦，好，又来了。就生过两个孩子啊，或是年纪比较大，对啊，可以列入那个参考。对，该不会又来个一人一个吧？好，来，你看他们都一人一个。不一定要。没错，可是这后面只有我的脸贴住。对啊，给他看一下。分明是作弊嘛，只有为什么不给这种看、啊？你再看一下，我也会做节目啊。不会。那我可以。不一定要跑一口。你们干嘛一直坚持在这一点呢？见面三分情嘛，对不对？只有三分而已，我就知道，我就知道你那个老梗男，也只有三分，剩下一个七分，对。哎、欸，李亮，我们刚刚是谁赢啊？刚刚好像没有人赢。为什么？我刚刚觉得都一样，大家都很我好像多一个啊。没有，都一样。有吧？没有，根本 echo 干嘛列他的啊？好啦，那我觉得我们要去请一个有办法公断我们到底谁是第一名的人，评断。对，要来个狠的。对，来狠的。好好，那我们去哪里找这个人啊？我们就往前走，往前走。对。大家好，我叫陈威。我今天这一套的话，我的主题是小丑皮埃罗。啊，你怎么会想要把织品弄成圆圈状的这个概念？因为就是刚开始其实只是一件裙子，然后又把它撑大，但后来就觉得这个就是状态很有趣，可以呈现这个毛衣的纹路，纹路跟它的质感。我想要让它有点就是笨拙笨拙的感觉。哦，我刚刚这样子走有笨拙的感觉吗？没有。哎呀，很有趣。我刚刚其实一直很要克制自己说，你说设计这个应该是有你的用心的，我不可以走到舞台前的时候，然后就呵呵呵这样。那继续加油，希望你永远不要放弃自己的梦想。好，加油，谢谢。好，我们换来了第二位非常了不起的设计师，而且他就是我现在这套衣服的作者，让我们欢迎子越。我穿的是你的。你这些衣服啊，有特别的设计吗？哦，我刚想说，你的衣服是谁的这么好看？那这是什么设计概念？其实上面还有腰纹。
detail. 这个布就是它很像皮革，但它不是皮革哦，它是聚酯纤维，而且其实上面的图腾让大家去幻想说，也许它是甲骨文啊，或者是古埃及文啊。所以这就是你让裙子跟这样西装搭在一起的。哎，突然就是为什么女生会出现一个男生的东西？对，可是又去搭了一个女生的东西，这样子。很有 sense 呢，好，谢谢，谢谢。今天终于来到第三站，而且就是我今天身上的主人翁。Yes， 介绍一下自己。我叫子俊。我不晓得意思。但我必须说，我觉得子俊的衣服就是你刚看觉得有点素，但是你看里面真的超多细节，而且子俊把我排在第一个。因为我的故事想要从一个女孩带起，对对对，就是因为我觉得她很青春，希望你可以把这种，对，镜头又往那边，不是，我把它卡住，不是不是，就那种女性很活泼、很青春、很就是等待绽放的那种感觉。其实你们在创作路程中，印象最深刻，你觉得你快要撑不过去是哪一次？有一次是要去德国面试，第一关、第二关都过了，面试我觉得都很顺利。最后他说你还不够丰富，所以我们不能录取你。但我不知道他的原因是什么，所以我觉得刚毕业的时候，其实找工作那时候真的很难。那对未来有什么样子的展望？未来哦，想要继续就是可以当设计师，会想要自己的品牌，还是想要对。但可是你有想要放弃过吗？因为很累耶。不是啊，因为你放弃了，你还能做什么？就是其实它都是个机会，那所谓的放弃不放弃，我觉得就是机会你自己把握，那你有做一定会有所谓的回馈。对，其实做人就也是这样子。Well, attending Taipei Fashion Week was such an unforgettable experience from start to finish. Walking down the catwalk in Zijun's exquisite outfit was a dream come true. It was so cool. Here I have to tell you, Zijun, I have nothing but praise for you. Your remarkable talent. And I wish you all the success for your future in the fashion industry. And I'm so sure that with your passion, creativity, and dedication, you can really inspire the world. So, my first ever fashion show is done. It was like a battlefield. And today,I did see some very promising works, especially Chen Wei. I saw in Miss Chen's work a kind of dynamic creativity resonating between the material and her skills. What I want to tell her is, young lady, don't worry, you just keep up your good work. Leave it to the adults like myself and the government and the companies to pave a way for you to shine.谢谢子渊让我了解结合传统的宫庙童趣的气球如何呈现出无法忽视的华丽存在，也看到这片土地有这么多优秀的设计师散发着满满的能量。很感谢这次的邀请，让我们从观展者成为参与者，虽然用嬉闹的方式来呈现这次的走秀，但是还是藏不住我们满满的感动。谢谢你，台北时装周。感谢收看这集的你，别忘了领取底下留言的300元课程兑换券。像好朋友一般的优质老师就在 Amazing Talk， 你还在等什么？ So what's this? A bag of souvenirs from the event, and then so we're just gonna do the unboxing. Of course, we're just gonna have this, right? Promotion materials. Okay, next one. Masks. Masks. Mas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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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sk.Very useful as well, and very Taiwanese. Okay, water. What's this? That whiskey is really nice. Okay. Shampoo and body wash. Oh, yeah. Only one bottle. Okay. 小强姐姐 okay. So it's for traveling. I think you need this. I don't cut my hair because I'm a vampire. Oh, this is so cool. 它是盐诶 For bathing. We enjoy the event and then we